好，今天我们来解密一下切割术。注意看，这是一只完整的章鱼哥，把章鱼哥放进这个盒子里面去。注意看，从中间给它1、2、3，瞬间切成3节。好，咱们再把它组合起来。哎，章鱼哥却完好无损。咱们确认一下，上面没有任何的磁铁啥的，很坚固，是吧？这个盒子看起来也是普通的盒子。那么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咱们再测试一下，3、2、1，还是可以切成3节。但是啊，咱们只要把这个章鱼哥拔出来，秘密就知道了。看到没有？原来它还是完整的，这只是一个暗格，提前藏了2个假肢在里面。这个魔术的原理就是这么回事。还有它的惨叫声，从这个喇叭这里出来的，你看懂了吗？